Hello，我是琪琪，我家皮皮马上6个月了，要加入干饭人大军了。那我最近呢，可能看了不下有300天吧辅食的功课，又向儿保医生请教了很多问题，所以今天呢，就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辅食添加初期的一些重要事项，包括什么时候加辅食，第1个月加辅食的顺序，我给大家整理了一张表，你们可以截图收藏啊。还有就是辅食工具的分享，新手妈妈可以参考一下。首先，关于什么时候加辅食，我也查了很多的资料，但是比较权威和主流的，像中国营养学会、美国儿科学会、世界卫生组织建议的都是6个月左右开始加辅食，最早不早于4个月。但是具体到什么时候加呢？你可以看看宝宝有没有如下的一些信号。第一个是体重达到出生时的2倍，足月儿不低于6.8千克，早产儿不低于6千克。第二是宝宝可以靠坐，而且可以很好的控制脖子和头的转动。第三是挺舌反应消失，你拿勺子喂他东西的时候，他会咽下去，而不是用舌头顶出来。第4是看大人吃东西感兴趣，像皮皮他就是会流口水，而且嘴会第5是每天的奶量达到1000毫升，但还是会感到饿。如果宝宝有以上的这些信号，就可以考虑给他加辅食了。那宝宝吃的第1口辅食一定是高铁米粉，因为6个月左右的宝宝，他从母体中带来的铁已经消耗的差不多了，而母乳中的铁含量呢又非常有限，所以他就需要吃高铁米粉来补铁，以防止缺铁性贫血。我们要先给宝宝吃7到10天的大米米粉，由稀到稠，由少到多。刚开始是汁儿，然后慢慢的变稠。那刚开始可能只能吃1-2口，慢慢的变成1小碗。等到宝宝接受良好之后，再给他添加根茎类的蔬菜泥，比如说土豆啊、胡萝卜、南瓜这种，每一种吃3天，也是由少到多，然后观察一下他有没有异常的反应，如果有那就停喂，等到3到7天之后再次的尝试。根茎类尝试差不多了，可以给它换成叶菜类的蔬菜泥，比如说菠菜、青菜，然后再添加水果泥，这个差不多就是第1个月添加辅食的配置。那关于每天什么时候吃辅食呢？我也参考了一下崔玉涛医生和我们儿保医生，他们的说法是一致的，就是每天上午等到孩子快要吃奶的时候，给他先喂一些辅食，然后再补一些奶，这样慢慢的过渡到这一顿辅食可以代替到1顿奶。选在上午也是因为这样有充足的时间去观察一下宝宝是不是有什么过敏反应，如果有的话及时去医院。接下来就是辅食工具的分享了，因为这里面有一部分我暂时还用不上，所以没有办法说它是好还是不好，但是每一样都是我做了很多功课才选出来的，所以就给大家来纯分享一下。首先在辅食添加的初期，就是这几样就够了，一个是高铁米粉、碗、勺啊。高铁米粉我选了这4样，一个是地球最好，还有小皮、贝拉米，还有家宝。这几样可以给宝宝换着吃，防止他挑食。碗呢，我就买了这个蝗虫的注水保温碗，它这里面加80度的热水是可以保温2个小时的，而且就算夏天啊不加热水，把它当一个普通的碗用也可以啊。勺子我买了2套，一个是麦肯齐的感温勺，超过43度它就会变白，还有欧拉 baby 的这一套评价也特别好，长的可以给宝宝喂食，短的让他练习自己吃饭。我试了一下，它确实特别的柔软。另外这种米粉打开之后不是不太好保存嘛，就买了2个米粉盒，一个是安透的，这个密封性特别的好，还带一个小勺子，按压一下就可以了。还有一个是 baby care 的，这比较方便出门携带，也是分2层，颜值也很高。宝宝的围嘴是我逛宜家的时候随手给他买的，很薄很轻，也是防水的，一个小苹果，一个小菠萝。开始添加菜泥之后，就需要用到一些大件了。第一个就是博朗这个料理棒，我推荐大家买料理棒而不是料理机，因为宝宝他吃的食物就那么一点点，用料理机其实根本就打不起来。而且这个料理棒宝宝辅食阶段过去之后，大人也可以继续用。再就是宝宝菜板，我没给他买那种好几百的，一个是太贵了，再就是有的宣称能杀菌消毒，但它里面是有死角的，擦不干净，也容易藏污纳垢，所以我就买了乐扣的这个，它可以敞开放在那儿，还能通风，一个切菜，一个切水果，一个切肉，而且是防菌的。它这里有一个斜坡，能防汁水溢出，反面还有防滑垫，放在那儿也不会乱动。这一套才100多块钱，性价比也挺高的。小奶锅我买的是德国一个牌子福腾宝的，非常有质感，也不算特别沉，然后这里还带一个蒸屉。可能唯一的缺点啊，就是因为是不锈钢的嘛，会烫手，所以用的时候可能要戴一个手套，或者是垫一个小抹布。煎锅我买的是一个陶瓷锅，而且是没有涂层的，因为我看很多科普说，如果有涂层，那个涂层掉下来之后是有毒的。它这个虽然没有涂层，但是也不粘，我们试了煎肉啊、煎蛋都不粘。再就是刀具，买了一把张小泉的，还有18子做的，这个我们也都拿出来试过了，都非常的好用，很锋利。还有一套瑞士军刀，分别是番茄刀、水果刀和刮皮刀，我也都拿出来试过了，都非常好用。还有2把辅食剪，我也都试过了，剪菜啊、剪肉啊都轻轻松松，不在话下。黄色的这一把它是带儿童锁的，可能会更好一点，更安全一点。还买了个硅胶的锅铲和汤勺。辅食油买的是必优奇的核桃油和亚麻籽油，还有一个电子的量勺。再就是辅食的储存盒，像这种
可以给它放一些猪肝粉之类的。硅胶的盒子还可以放进冷冻层，比如说早上就要把一天的食物准备出来，就可以把它放在这里面。它每一个格子都是分开的，里面也是分别的有一个密封盖，所以就密封性特别的好，而且也特别好抠出来食物。最后是2个水杯，一个是蝗虫，一个 Little Teeny。蝗虫的这个好处就在于它可以一杯两用，既可以做一个吸管杯，然后还可以换头，这里还有一个可以把它换成鸭嘴杯，不同的头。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接下来还会跟大家继续分享宝宝辅食喂养啊、母婴好物和雷品，还有产后恢复的心得啊等等，大家可以多多的关注一下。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喽，拜拜。